太大理想和抱负，家人健康平安我已知足，虽是别人眼中的小人物，却是亲人依赖的顶梁柱。平凡生活并不是认输，无名之徒照样可以幸福，稳稳当当走好每一步，让每一天都过得有温度。我只想做一个疯人，不亏不欠，不负安忘本，坦坦荡荡，敢爱敢恨，心有阳光，又怕什么无